按钮没有出不来，不知道为什么。好，等一下我帮你看一下，你先试一下。好，然后就简单的，它旁边就可以计时，然后算你杀几个靶，大概这样，然后会有一个这个奇怪的东西跑出来，然后是爆了。那你 NGI 用在哪里？还是你没套路？有啊，就是一开始的选择栏。一开始的选择栏。因为后面我用 NGI 它都没办法出来。你一开始选择栏是在不同的系统？啊？是在同一个系里面吗？还是不同的系？什么意思？场景对是。都在同一个场景。都在同一个场景。都在这。可是我想要做 H， 就这个 retry 它死掉也叫不出来。哦，你右上角是打勾。你打勾。打勾然后。所以你是说你没有办法叫它出来吗？对吧？就是它好，我知道这个问题，这个问题很常见啊。你的 script 叫这个东西的 script， 你打开。因为在原理题里面，如果你是用 GameObject Find 去找这个东西，还是直接靠到 GameObject 然后做出来？那你一开始有初始化它吗？因为它会找不到它。对，就是当你取消打勾之后，它会没有办法在你的 hierarchy 里面，就是你的那些你的 GameObject 里面，你看它会找不到它，它就会跟你说没有这个东西这样。哦，是这样。还有就是你让它显示的时候，你可能要用另外一个工具，不能用 enable， 就你不能 set diff 给它这样。哦。有这个东西吗？对吧？那因为它是 NGI 的 object， 它有一个 NGI tools set diff 这个东西，对，你可能要用这个才可以。这样。这个在他的论坛上面其实也有讲到，我之前在做果林的时候，它会有更新上的问题。想法不一样。你是有给他 reference 吗？他 reference 在哪？就是他怎么参考它？在上面。然后你是直接拉给他。好，这边跑全部跑完的时候会出现。就是那个他找不到敌人啊，就找不到这样看，然后之后再生出来。try 的没出来，没出来，会不会是因为这些又有他的？这个东西是在这边有吗？没有。你看一下这边，它有时候会因为你这些红色感听它好像没有处理，因为你如果没有处理，它可能不会继续跑下去，它下面的 script。所以像这些，你可以加一个，如果说我找不到这个东西，比如说。加一个，到哪里？到这边吗？都是，就是你可能要把红字都处理掉，才可以。然后它红字你可以直接看得到，
主要就是没有 reference， 或者是说 no， 就是我基本上看到的都是没有 reference。你先按一下 clear， 关手那个 clear， 把它清掉。看它还会跳吗？是吗？应该还会跳，因为刚刚有好几个地方。try 到这边出来，它没 trigger 到。为什么？啊，你的先放下。对，你们两个导播，你们做，那我，然后你先上，我帮他看一下。要先 build 起来 export 出来。不用这样讲，你可以直接这样也可以。我刚 export 发现不行。先。超短的。OK 啊，先有主要看一下小点的程度。对，就那边。你死掉的时候触发那个在这边。可你这个东西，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你这个东西不是没有出现在系里面，对吗？你如果没有出现在系里面，它是不会一直在跑 update 这个东西。它是会被克隆出来，所以它有克隆出来，你先可以看一下。它的 retry 也出现一个问题，它 retry 指定要这个 prefix 而不是这个 prefix， 所以它没有跑这个，所以我拿3个 prefix。有2种做法，第一种做法你就是 retry 用 code 把它 code 出来，第二种做法就是说你指定的时候，对，它不能指定，就是这个。你们2种选择，第一种就是。我们这还没有棍接那个，是怎么说？它没有那个孔可以接这个，我操！太扯了吧！我会买，我们的有 HDMI， 我看一下。对吧？这边没有 HDMI。先。我买都没有。有转接头吗？应该没有啊。那好笑了。我们只有3个人，那你可以直接播，我们直接看。我们听。中间那里。你复制出来之后，它的 scale 全部要重新调一次。对，这个我上次也是有讲过，因为你复制出来，它会在整个的最外面，然后它就会看起来小小的。如果你再 repair 把它 repair 进来，它会瞬间变得超大，就是 scale 变800乘800。对吧？图有点小。我去上面找，我记得那个有一个。这是2张图嘛，一直换。这是对，它其实有4张分张，可是我觉得2张比较好看。对，然后后面那个也都是去有一个。你的分图是在 update 刷。对。fix 啊，这也是 update 啊，对，所以我刚刚输出之后有问题。好，然后是一个，等一下没有音乐。重点是音乐。而且。
所以你有做 sound system。你的 sound system 是用 AGI 的吗？还是没有，自己写？我自己写那个 audio manager 的。哦，audio manager，所以你有自己弄的。对，那都是一些音效都是完全的。那 OK， 那主要就是 audio manager 你有没有用 static？ 就是让它很好叫，把它做成。我把它做成，我是参考一个教学，然后把它做成像这样子。我把它先做一个 audio manager， 然后它身上自带很多个 audio source， 然后你每一个 item 里面 item 对，好，这样靠你好了。我每一个 item 里面会再叫一个 script 里面，然后它就是 bus collider， 然后它触发之后消失，然后发出这个音效，这样子。所以音效是从这个物件发出的吗？还是从 audio manager 里面？它是从就是 audio， 从 audio manager 里面，然后去 play 一个这一个看一下，然后还有这个在这里。就是上面是放大，下面是这个 audio， 因为你4版的时候可以不用啊，对，你才就变成这样，就是要先叫一个 manager 去，因为它2D 跟3D 很麻烦，就是有一个声音元件。其实如果你是要做2D 你要做声音元件，其实很方便，就是说，不是，你就一个 audio source， 一个 audio listener， 2个就放在隔壁。因为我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你同时要播2个声音之类的，那你就再多一个 audio source， 就是像果蝇做法就是 BGM 一个 audio source， 对，然后sound effect 是 clone 一个 audio source，clone 出来播完 destroy，clone 出来播完 destroy， 所以我可以就是背景音乐绝对不会重复，因为它只有一个在播。那可是比如说道具的声音就是钱的声音就叮叮叮叮叮叮叮，如果我一直按叮叮叮叮，你就会听到很多声这样子。对，这它不会消失，它只要播完才会出来。对，就完全。对。以前好像可以直接有一种叫做什么 play clip， 然后它也不会重复，然后它也不会。对，它就是播一次。之前那个 play clip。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我是有一个问题，我不要3D 的，我只要2D 的。对，然后它现在好像就是它的面板那边设定就是你没有办法从你就是你拉一个 audio source 过去，然后设定对，那现在有没有？其实不用，就是不用设定，只要你的 audio source 的位置在 audio listener 上面正上方叠在一起，那没有问题，就是你绝对不会听出环绕声。对，你位置都放一样就好。我自己也有试过说，就把它发在 camera 上，因为就是 camera 是收，然后就发在 camera。通常不会这样做，不会放在一起。对，就是会放在它，会一个新的独立的 object 这样子会比较好。那然后继续播。从头就做一个简单的就把它。按住会，它是有点节奏的，然后会生成一个新的分子。就是结构游戏，对吧？它只是一个体验而已。然后我本来打算就是最后作为一个就没了，就没了，后面就没了。我把它打到后面吃一个东西，然后大家加速都过，就一个感谢这样。那这种其实声音是你，我去上一个网站，就是一个美国一个这个网站在它全部OpenAI.org。对，然后上面就随便找，就是包什么包。OK。对。其实 Unity 有一个商店叫 Accessor， 它上面其实也有很多可以。有我介绍。有免费的，也有，当然也有付费的，付费就比较
因为我想说找，因为他那个我觉得他的搜寻面有点乱。哦对。所以然后音效我是来这边找的，它音效它的那个16bit 的音效这边就可以，它这边都有什么 explosion， 都在这边。哦。对，然后找到喜欢的话，就可以调波形，因为我以前有玩乐团，所以大概知道怎么调它效果器，然后就这不错，我都在这边找，哦。简单的音效，就是这样，所以他就来这两个地方，一个找音效，一个找图。OK。就是照我教学。直接照那个，他最近有做一个教学是 base building game。对，他现在做到第8集。你说哦，就是上次那一个系列的教学。对他那时候我 po 的时候，他才出到第2集，然后现在出到第8集了。我想说，你们有没有人有看到可以做出来？因为我觉得那个应该会很不错。我要怎么用这个电脑？这台电脑？哲伟，不好意思，再帮我一台笔电开一下网络。马上。好长啊。好，路径。路径，然后又被收音。我刚刚入镜，然后我讲说我入镜了，然后 play 就很紧张。那个，我看到这里。他最近在这个看吗 ？Unity Base Building Game Tutorial。哦。这个他现在做到第9集也还没有，其实还没有做完。对。什么是 Base Building Game？哇，你大概看一下，给你看最后一集，最新一集。是不让我播的意思吗？下面那个，他那个什么，不是不要，有够烂的，被才被骗。是这样，矿好像怪怪的。矿好像被解出来，专科被解干净了。哈哈，不能播就。你好雷哦，雷阿姨。现场装。现场装光。有下载过。那陈学你是没忘记了。那今天没有意外的话，应该是这学期最后一次了。对，上个礼拜你们讨论那个计划，你们有开始有想到一些，你们有哪个方向吗？就是哪一种类型，应该先选一个类型才开始写。有没有想好一个类型？我有想到，我想要是比较就是一直重玩那一种，比较像 arcade 的那种大型机台那种，可以一直重玩。
较休闲的游戏，可是这个会比较常做。他是不让我执行 EXE 的。好像是哦。来这边吗？哎，大米的话是线。如果是这样的话，全部都可以换。中途。解不解？解禁到哪？开个空东西。再白色。Over here where we can build floors or bulldoze them, but we are going to add the ability to build walls at this point, which is literally the next step. Now what's going to be interesting here, and that's going to shake things up. 它是有一个 grid， 然后你可以在上面就是盖一块一块的东西。那比如说你可以盖，它现在是地板跟墙壁，然后还有就是拖拉型的功能，这样子就是像板刷这样子，你可以画区，然后开始盖墙壁这样。那它这个东西，你其实它很模组化，就是盖 base 的 game 它很模组化。我给你们看几个范例。是塔防吗？不是塔防，这是其中一个版本，这是其中一个范例。它这种游戏很多种。那对，你可以它可以变成这样。那你里面的 AI 要自己写啊，当然 AI 要自己写，那个它的可能性要自己写。可是，比如说这个它就是一个监狱，你要掌管一个监狱这样子。然后它的基础，它的玩法，其实跟你刚刚看到的那个就是很像，它就是一个一个方格，然后你就贴图片，就是你是说盖东西出来，然后这个方格是什么，这个方格是什么这样子。然后是有点像那个部落战争。部落战争 ，Clash of Clans 吗？你说 COC 不太一样。COC 是它有预设好的建筑物，你是直接放上去，对不对？然后每个建筑有功能。它这个是没有建筑物都没有功能，而且建筑物是任意大小调整。就是其实你不是盖一个建筑物，你是在设计规划它的那个叫什么规格吗？比如说，这里是监狱房间很多个，然后这里是洗澡的地方 shower。那它这个东西就是说，我监狱我可以盖得很大，我可以盖得很小，就每一个小房间我可以盖得很大，我要弄10×10也可以，我要弄20×20也可以。就是它有个最小的 size， 然后里面要有什么东西才算成型这样子。那它在这个里面其实会一直用到，说我要去检查这一块地是不是成型，是不是可以成为一个可执行的房间。如果它是一个可执行的房间，那我就可以在我的背景在跑的时候，就说我有这个房间，我会只做什么事情这样子。大概是这些很多这样。那这个是这个是监狱嘛？那还有很多就是
像这个 Rimworld 也是这样的东西。对，这是它整个地图，这一盘。那你看前面设定好。对，你看它这个是先自己生成一块地方，就是它有一个生成地图这样子，然后你可以控制它们砍树什么的，然后就开始规划自己的 base。你看它是这样子，比如说我拉这边，它让它种东西这样子，就是整个东西它是以单格为规划的，然后它没有什么就是多格的东西，所以它克制性很高这样。这种游戏，那他现在教你做的就是这种游戏的基础，就包括建设，就是你要怎么拉动什么这样之类的。反正它还很长啊，还有很多，现在只到第8集，应该没有20集应该做不完的这个东西，最少。你可以在里面碰到很多东西。我现在有在看，我虽然没有做，可是我有跟着看。那它里面有很多经验可以学到这样子，那而且它没有用插件，特点就是它没有用插件，它纯 Unity， 所以你可以看一下 Unity 里面一些我们平常我们不知道的功能这样。对，当然如果你一边看，你想到一些想法，你想要它实现的话，你可以在下面留言，那它可能会就是对，它可能会理你这样。你看它有一集就是7.5集 respond to some command 这样子，就是他觉得可以做的，他可能就会做出来；他觉得不可以做，他可能跟你说为什么不能做这样子。对，那所以你们如果有时间，你们可以尝试去看一下，其实不会花你长时间。对，那回到上个礼拜，对，上个礼拜。今天应该主要的就是这些啦，因为等一下我要去，等下3点的时候我就要去离开，我要去找我们上学期的讲师。对，我要果林要输出 iOS。哦，真的啊？对，要尝试，真的。那所以要先，对我等下会就是今天会到3点的。那你们有兴趣可以过来看看，不过主要其实就是看到我然后就再做一堆设定，就是因为上 episode 要做很多设定，然后你之后就主要就是看我在做设定。所以他们是在，是，等下会约在我们上礼拜约的地方。好，是的。对，就关心的。反正你上那个地方就是关心约的啦。我自己没有去过。陈宇，你下学期会很忙吗？你们有其实应该还好啦。你有跑什么西干部什么的？没有。营队啊？都没有。没有，很好，就是要这种人。对，没有。真的是。对啊，没有跑，现在都出来。对啊，你看，像我也是不跑，我就是绝对不碰，绝对不碰。好像烧了超多时间。对啊，莫名其妙，整天都约练，我这也是。还霸占我们的自修室，约练在自修室有点真烦。好，无所谓。那。其实，我相信你们之后都会留下来吧，应该对，就是，那在游戏成型前，那我们还是可以有一个比较基础的分组，就是因为你们都会开始写，那你们要处理哪个部分？像你有碰过营销的，那可能你对营销就比较熟悉，就是可以直接。音效的部分你就可以直接接手这样子，可是，像你刚刚的写法，那它
会有一些不太一样的地方，像你的 static 的那个，你现在是弄成一个 public static 的那个 audio manager， 那它会有一个问题，就是别人可以一直去 new 一个新的 audio manager 出来，那所以你可能要限制一下，把它变成 single 的设计模式。放在磁带里。它的问题就是在它不应该重复出现，就是我只有一个 audio source， 那我重复出现在不同的地方还是会有点困扰。就是其实它可能不会出现问题，可是也有可能出现一些很神奇的事情，比如说为什么这边播声就是播不出来这种感觉，就是它可能会有这种神奇的问题，所以我之后会再我会再贴一些设计模式的东西给你看，你大概看一下。你有听过吗？设计模式？我就直接好的。边看边学。设计模式是一个很特殊的，它是一个行业哦，就是有设计模式的设计师这样子，就是它一个行业，就是它很特别，就是说它其实也是资工系，就是资工出来的这样子。那可是它就不写程式，它只是会帮你想，比如说我要做一件某样事情，比如说我要做一件事情，可是我担心就是我要为这件事情加上一些限制，可是我不知道怎么做，才不会就是把自己满意这样子。那设计模就是这种，他们那种设计师，他就是会给你一些规定，他就根据你的需求，给你一些规定，就是说你只要不做这些事情，或者遵从一定要做这几件事情，在你的城市里面，那你就绝对不会出问题。就是一种设计的帮你想好一个 SO， 一个架构啊。对，所以那我在前面在讲 reference 的时候，其实就是说我们有拉进去做参考，也有给我这点翻做参考。那其实还有另外2种，但是我也有讲，只是比较跳得比较快，我们可能没有听到第3种。第2种就是给我这点翻，还有第3种就是把它做成 static。对，那除了做 static 上面还有一个更进阶的设定，就是把它变成 singleton。对，那 singleton 其实就是叫唯一物件，就是说这个物件它只会出现一次，不会再出现，永远不会再，别人是没有办法 new 出一个新的这个物件出来的。那你们应该有一点点物件的概念，在写 Unity 的时候会更好理解，更好上手，这样比起直接写程式，因为你可以看到一个东西出来。那些东西虽然你可以在你的 hierarchy 里面看到，它是一个物件，可是每一个 hierarchy 的物件，它其实包含了很多物件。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 component 也是一个物件。那如果你把那些东西没有显示出来之下，在程式码是怎么成型的？那它其实就是一个的 object， 我们就叫 object。那当然，我们还会有很多我们看不到的 object 在这些 object 里面，就要包含它。那所谓 singleton 的意思就是说，它是唯一物件，它是不会再被创造出来。这个物件就是说，别人要用它，别人就不会再去创一个新的它出来，它可以直接去呼叫一个 global， 就是在外部。它可能在这个物件外面，这个区域里面，它本来就有存在它，你不需要在小区里面再生产一个出来，用完然后就丢这样子，因为其实回收是很吃资源的一件事情。是啊，对，是创造跟destroy。创造到还好，destroy 吧，就清空资源会比较麻烦。不过好，这是一个。那比如说一个除了音
声音以外的例子，比如说计算，像我们在程式里面不是有 math 点什么这样子 cosine 啊 sin， 就是它会有这种。那 math 其实就是一个，它也是参照一个 singleton 的设计模式做的一个 object， 就是说你有一个计算机就在外面，那我为什么就在旁边？我可以直接说，我就呼叫那个计算机，然后帮我算 sin 这样子。那我为什么还要在这个里面再去 new 一个新的计算机？就是说我外面有一台，里面有一台，那是不是就是有点多余这样子？那主要就是这种，就是要，然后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很好叫，你在写程式的时候，你如果外面有，你在里面有，你就可以直接呼叫它，直接呼叫这个类别，比如说它是 math， 我就直接打 math。它就出来了，点什么？我不需要去说给我点 find 找这个东西，然后找它 component， 然后找到 map 这样子，就是这是一个很多余的步骤这样子。对，那所以有些东西你觉得会常用到的、常被用到的，那你就把它做成 public setting。那如果是说有一些物件是它常会用到，可是你又不想它多次出现的，你就把它做成 single。就是人家是可以叫，不能创新的。那再来就是还有最后一种就是我们比较直观的，就是把它做成component。把它做成component的问题就是说你要去点find。如果它不是在你自己身上的话，你就要去 find 它。如果它是在自己身上，倒还好，可以直接叫这样，倒比较方便。那大概就是这些东西啊，你们之后写的时候，自己采集之类的，大概知道。对，当你发现到有一个东西，你要一直打点find 的时候，或者说你要一直去 reference 它的时候，不同的物体都要去 reference 它的时候，你大概就知道你可以改设计方法这样。那你呢？下学期有吗？不会吧？大三年。大三下。对啊，我下学期就是大三下，也是专职有想好，不过就这样吧，这没差，就是照走了。因为在这边学到的东西，专题其实还是蛮多用的。我对我来说，因为我专题也是跑资讯类型的专题，虽然我是测量系的。那 OK， 你的专题有想吗？没有，还没有找到。专题也是资讯类型。那 OK。会有帮助啦，不过学术界都在用 Math 对方，我每次问老师这个东西要怎么算，就是一些很长的那些什么类认证方面球鞋函数啊那些东西，然后我就问他，这个东西C#怎么做，或者C++怎么做，然后他就跟我说Math 这个就好啦，Math 是一行东西哦，我操，超鸟。对啊，那很高阶，可是很慢啊，对，不爽。我们还要用那个Fortran，我操，Fortran超老的东西了，谁一起狂用Fortran？我不知道我的老师，他大学的时候，他就把他大学的程式拿出来给我们用，就是用，不是 Fortran，他用 Python 写的。大学用 Python。在过去那就很雷，我看了半天，他没有注解啊，看了半天在干嘛？是我在写的时候最好。我们绝对是同，如果是我们在做的时候，一定是用Unity，就一定是用C#。那我说后面一定都要，就是我们注解到底要注解到。注解当然是一行一个注解最好。当然如果不行，你们至少在function的最前面一个function。对，要有一个注解，比如说 input 什么 ，output 什么，或者是说 input 它会做什么，大概就是这种事情，或者是说没有 input 它会做什么，然后 output 什么，就是反正如果有 input 你就要写 input 什么，如果有 output 就要写 output 什么，如果没有 input 没有 output， 你至少也要就是把它干嘛写详细。input output 都不太懂。我不太懂说。就是你所谓 input 就是我们 function， 你在写定义一个 function 的时候，不是 public， 我比如说 void 什么，比如说 public void place out， 然后旁边一个括号。那括号里面我们还有一个 string x 这样。那个 string x 就是 input， 比如说名字，比如说
click name， 比如说 input click name， 然后它就会自己去搜了，可以 click 这样。然后output就是那个元件被播放。那个比较 output， 那个叫功能。output 是说，比如说我们定义是 public void 嘛 ，void 就是没有 return 值，就是void 就不用，它就不用 return， 它就废了，那它就没有 output， 基本上就是属于没有 output。那你可以把它变成 public int 这样子的，那它最后可能就会 return 一个常数 int 点，然后那个 int 就是什么这样子。有些 public 布里的那个就会有对 false 的那个，对，它会回传，对，那就是 output 东西，就 return 什么东西。如果你要同时 return 多个东西的话，它还有其他方法，不过建议先不要用。它有一个 out 的这个东西，建议先不要用。对，你有听过吗？有 out 的 reference。那个我没事，好，反正能不用就不用，对，因为叫很雷，不是它很雷，就是可能你懂，可能我懂，可是其他人可能不懂，他们就会没有注意到，就是不小心就变成它 out 这个东西它有点特别，它放的位置很神奇。对，你看到这边有一个 out， 它会放在正常应该放 input 的地方的那边。然后它是 out， 它是 out， 就是说你看到它是 void 哦，它没有回传值，可是它放一个 i 进去，然后它让 i 等于44，然后我在这边最后 method 就是我用这个 method 去呼叫它的时候，然后我把 value 给它，然后它出来的时候 value 就会变44。对，这是一个那它还有一个东西啦，就是所以它有一点不直观，因为如果正常来说，我们会可能就是 int 这样子 int 在这边，然后我们就会说，我们让在这边就是 value 等于 method 这样子，然后 method return 一个 int 给它，这个是比较直观的嘛。那 out 它就有点不直观，可是它的好处就是说，如果我一个 function 我要2个回传值，可能我要回传一个数字，再回传一个布林值，那我这边只可以定义一种嘛，我不就定义 int 或者定义 bool， 那我要怎么同时回传2个？就是说我可以在这边再放一个 out 某一个值这样子，那我可以这边 int， 然后这边 out 这样子 ，out bool 这样子，然后那别人在使用的时候，他就可以先定义一个，比如说这边他就可以先定义一个 int， 然后我这边改成 bool， 我这边改 bool， 那我就可以让可能 bool f 等于 method， 然后放 value 进去，那 method 它会回传，它本身就会回传一个布林值，让那个 true false， 就是你知道嘛，然后还有就是你 value 丢进去之后，它出来它会改值。那它还有一个东西叫 ref reference， 在这边你可以看到 out 跟 ref， out 跟 ref 它做到的事情基本上是一样的，结果一样。那可是，在使用上又会不太一样，就是通常是这样 ，reference 是你这个东西原本就有值，你一定要先有值，你才可以放进去，然后它会用那个值去算完之后再丢回一个新的值给它。output 是说，它原本有值或是没有值，它都可以吃，可是正常使用 out 的人，在他吃进去那个值的时候，他就会把那个值自动初始化，就是先消失。对，他可能直接在里面第一行就说你这个 out 直接等于什么这样子，先给你一个初始值，或者让它等于0，或者让它等于0，反正
它就会让它先初始化这样。对，因为这个东西就是说，我不希望我其实吃这个东西不是为了要它里面的籽，我只是要方便我可以回传东西给你，我有一个地方可以放我要放的东西。reference 这个东西就是说，它会想要吃你里面原本的值，然后再根据你的值去做一些计算，再还给你这样。哦，对。那不过这个东西你们现在先听一听就好，改天要用到再来看，因为不然会很乱。对。如果我不像我这样子时间计划下程式后再往楼顶两个我还觉得是公司分开的之类的。其实我觉得 loading 大到不是一个问题，loading 不会太大，因为你们人还算够。我觉得比较大的问题是说，我做，突然有想法了，然后会想把它加进去，这个就真的是很赶。因为每个人都是企划。对，你会觉得我也是企划，我有想法，我就应该把它实现出来这样，然后你就开始做了，然后就，对，这是一个，所以我那时候就有跟你们说，如果你们不是主企划，那有意见就提就好，也不用太在意，就是没有做就没事，就是他不接受你就不管这样子，因为他不接受你工作量就变小，那就好。对，虽然是说你可能是为游戏出发这样，可是毕竟你不是主企划，说白了它不是你的游戏，说白了就这样，就是要把自己的身份站好。对，如果你做完了很闲。你就可以开始提一堆 idea， 他收你就开始做，然后你做完之后再提一堆 idea。如果你还没有做完你的东西，就开始狂讲 idea， 那就不太好这样。对。那之前国林也是有，反正这些都是国林遇到问题前期的时候，反正我现在就跟你们讲一样，大概要稍微注意一下。还有到之后你们因为一开始就是多人团队，那会有一些。在设计你们的程式的界面的时候，就是你们的 API 的时候，要注意的东西。那我现在是很难跟你们讲要怎么注意，可是当你们开始做的时候，我会开始挑毛病。所以就是我会跟你们说，这个东西可能像刚刚那个 out 那个东西，我就会觉得。如果你只有一个回传值，为什么要用好？就是我会找这些，你可以不需要这样做，可以把它变得比较直观的方法，然后跟你讲，然后你可以改一下。但是因为你做出来 API 不是你一个人用，是整个团队要用。如果是你那个 API， 你确定只有你会用，那你怎么做都没差，对不对？那可是如果你想要这个团队，还有后续维护人员，还要怎么去用你的东西的时候，那你的东西当然是越直观越好。如果说有多个回传者的话。建议用阵列传回来。如果你的东西是不同的型别的，像一个 int 一个 bool， 那你阵列就不成立了。那如果是不同型别的，那我会不会自己写一个 class 这样？对，你为了一个东西写一个 class， 我个人是觉得，如果你原本就有一个 class。那你回传 class 没有问题。可是如果你因为这个方向而去做这样一个 class， 不好，因为别人会看到这个 class， 你这个 class 别人一定会看得到。那别人看到这个 class 的时候，他可能会发生这种事。他看到这个 class， 里面的值我刚好可以用，我刚好觉得适合我用，那他就突然出现在其他地方了这样。那它如果出现在其他地方就算了，可是如果它出现在其他地方的时候，又在跟你这个地方刚好有 overlap 重叠，然后可能刚好就一样，这个等于这个呢，你整个东西就会乱掉。就是你自己的东西你要限制只有自己可以用，那别人的东西你要限制别人，大家用的东西你就要把它设计的很客观，就是别人都要看得懂，要简单。然后一个方向只做一件事情，大概是这种感觉。那如果是说你像刚刚那一种，你真的这样子为了一个方向做一个 class， 是一个其实是很不好的一个行为。这样，它是
它其实不是不行，可是就是它就是可能后续管理会有问题，可能后续或者当你在做其他事情的时候，就是会莫名其妙就会撞到。其实最担心还是撞到，后续处理还是倒还好，1个小时。对，当然不是不行，对，方法还是可以用，就是有很多东西就是你要试过啦，反正你像你这样写程式最重要就是不要帮自己埋地雷。对，那你刚刚那就是埋了一个比较小的地雷，对，就是这样子。他可能不会永远，你永远可能永远都踩不到它，那就没事。可是如果有一天你踩到它，就真的是大件事。好，3点。对，收一收。那我在等你们的企划，我在等你们的企划。对呀。计划到底什么时候交？寒假前好像是寒假开始前就是因为近期我应该会先做半天那些作业。对 ，OK 啊，因为作业做完之后才应该比较写计划。好 ，OK。